因为你知道吗？我很怕蛇，然后蛇身上都黑黑的，尤其是那个表皮都有一颗黑黑的、黑黑的那种凸起的那只。我不想那样子，我害怕我变成像蛇那样，好丑哦。胸部是我们女孩子的象征，然后呢，我两边都没有啊，我常常会自己调侃说，我现在就是女人中的男人。其实这是我自己从小到大都一直想要的一个结果，因为小时候我就不喜欢当女生，我也不喜欢有胸部。乳癌的这个事件，只是他用另外一种方式帮助我完成了一个梦。我是这样子去解读我这样两个伤口。生病之后，还有可能一些家里的事，大大小小的事情，那段时间是无形的伤口，有形跟无形同时是并行的。有时候往前进了两步，又往后退了三步。那时候我也曾经崩溃到要跳楼，虽然这样一路挺过来了，好像是感觉自己好像已经也在那个战后余生。在过去的小时候是那种重男轻女、爹不疼娘不爱的环境长大，现在的秀智已经长到52岁了。其实爹不疼娘不爱，我可以自己给我自己爱。这个部分是我在得乳癌之后，我觉得如何去看重自我的价值。其实心中还是有一抹的一些些的伤感，因为毕竟我的右边本来是健侧嘛，那只是后来又有硬块，所以我是因为害怕。其实 maybe 它是好的，可是我却担心它坏的，所以呢，我硬生生的把它抛弃。所以我其实在看我左边的伤口的时候，我觉得还好。其实我看我的右边的伤口的时候，我觉得我有一点点的歉意，在情感上就等同是我是抛弃了他。那种被抛弃的感觉我最清楚了。很赞。我们脸稍微侧向光那边一点，因为我是血肿科的研究护理师，我每天在看医生转给我的病人，那第一个我就要确定他是不是癌症。然后呢，那时候自己得到的时候，其实我就发现我没有办法再用专业的角度来看这件事情，我也就是一般的平凡人。当我自己第一次做化疗的时候，我才真的知道说，哇，原来这么可怕。后来在我跟医病关系的时候，我觉得彼此那种理解的共振的那个心，那个细腻的感受，我觉得是帮忙很大。我现在身上的疤，再度看到的时候，总还是会有一点点失落。但我觉得那样的失落，总是又是让我就是在变得更勇敢的时候。很棒。最近这几年，我的确失去了很多生命中很重要的东西。亲人的失去，比这个身体的某一个部位的失去，我觉得那个意义是差很大的。这个部分可能是我最重要的生命功课吧。我是觉得圣经上常讲到说，上帝他并没有允许我们，天就是常蓝，花香常漫。凭着这两句的话语，我就会去可以面对这个无常带来的一些的那个沮丧。我也就是很感谢上帝，那时候也没有放弃我，也一直都是陪伴在我的身边。你那条眉挺好的。